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。父亲去世，将百万家产全部捐出，只留五棵树做遗产。得知真相后，女儿当场崩溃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这是一个来自网友投稿的故事。为了方便大家观看，接下来志恒将以第一人称为大家讲述一下。我成长在一个单亲家庭，但我从小并不缺爱，我的父亲对我十分疼爱，因此我一直是在一个温暖的家庭中成长的。在大学期间，我认识了我现在的老公，他对我极好，总是尽力满足我所有的要求。我本以为这样幸福的生活会持续下去，可没过多久，我的父亲就因病去世了。更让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父亲去世后，把百万家产全部都捐了出去，只留下了五棵树做遗产。我的丈夫愤愤不平，他去看了这五棵树，都是刚栽种的小树苗，况且也不名贵，即便长成才也不值什么钱。我百思不得其解，我是父亲的独生女儿，很得父亲的疼爱。父亲常说，他一大把年纪还在商场上打拼，就是为了给我留下足够的财富。他到底是为了什么改变主意，把家产全部捐了出去？父亲给我留的五棵树又有什么奇特的地方？我想这些问题，想得睡不着觉，整晚整晚的失眠。丈夫一脸关切地递给我几片药，又给我递了杯水。吃片药吧，你整晚睡不着，黑眼圈都出来了，把我心疼坏了。我欣慰于丈夫的体贴，这让我在丧夫之痛的悲伤里得到了一丝慰藉。这天，我又来到了父亲留给我的五棵树这里，却发现了令人震惊的一幕。树下面的土被人动过，略显稚嫩的树根裸露在外，被阳光暴晒得几乎枯萎。这是谁干的？我顾不得追究，忙将树根重新掩埋好，又给他们依次浇浇水，希望他们能挺过这一关。就算他们不值钱，好歹也是父亲留给我的遗物。看到这几棵树，我总能想起父亲在世时的音容笑貌，可以寄托哀思。回到家里，我告诉丈夫树根被人挖出的事，可丈夫却不耐烦地说，几棵普通的树而已，掘了几个也不值钱，大不了我再给你种几棵。说着便穿上西装，换上皮鞋，径直上班去了。我正惊讶于丈夫对我的态度竟然这么不耐烦，视线触及到丈夫的皮鞋时，却猛然一惊。丈夫的皮鞋底部沾上了略带红色的泥土，而父亲留给我的五棵树下，土壤就是这种特殊的暗红色。我很清楚地记得，丈夫昨天下班时，皮鞋底部还没有沾上泥土，这说明昨天晚上他去过五棵树那里。父亲留给我的树在一片山林的底部，距离我们家半个小时的车距，虽然不算很远，也绝不是丈夫会随意散步过去的距离。他是什么时候去的五棵树那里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丈夫出去，我为什么一点也不知道？我猛然联想到丈夫每晚给我拿好的药品，那真的是治疗睡眠的药吗？我的心底一片冰凉。我悄悄地跟在了丈夫后面。丈夫说他要去上班，然而他去的方向并不是公司的方向。我跟着他来到了一间雅致的咖啡厅。我悄悄站在窗外，看到丈夫径直走向了一位美丽精致的年轻女性。他们两个的举止动作格外亲密，丈夫还把手贴上了女子的脸庞，而女子微微笑着，丝毫没有抵触。眼前的一幕
毫不留情地告诉我一个事实，我的丈夫背叛我了。在我刚刚失去父亲最无助的时候，我的心沉入了谷底。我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等到了晚上，悄悄扔掉了丈夫给我的药片，假装入睡。果然在我睡着之后，丈夫又悄悄地离开了家。我静静地跟在他后面，看到眼前的这一幕，顿时手脚发麻，心里漫起一股悚然的凉意，差点坐到了地上。丈夫再次来到了父亲留给我的五棵树那，我心中早有猜测，果然如此，之前被掘出来的树根就是丈夫干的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父亲留给我的只是这几棵树而已，他还不放过他们。丈夫着急地挖掘着树下面的泥土，一边嘴里急切地念叨着，怎么没有呢？到底在哪里？他疯狂的样子让我害怕，这还是我温柔体贴殷勤小意的丈夫吗？丈夫到底在找什么？为什么要在树下找？丈夫的声音越来越大，显然找不到东西让他极为急躁。这个老头子，他准备的那些珠宝首饰难道没有藏在这里？我实在忍不住了，冲出去质问他，你到底在找什么？为什么要毁掉爸爸留给我的树？丈夫看到我出现惊了一下，随即平静下来，他向来帅气的面孔勾起一个邪恶的微笑，在昏暗的月光下显得越发可怖。被你发现了也好，反正老头子都不在了，我也不用再戴着温柔体贴的面具伺候你这个大小姐了。老头子嘴上说得好，最疼你这个女儿，给你留下近千万的遗产，还有价值上亿的珠宝首饰。结果呢？去世之前突然把财产捐了，珠宝首饰也不见了，只给你留了五棵树。老子要树有个屁用，我要的是钱。我就不相信老头子会对你这么狠心，这树下一定藏着东西。我的心脏一片抽痛，我生来体弱，患有先天性心脏病，父亲怜惜我从来不会刺激我的情绪，没有想到父亲去世后便没有人顾忌我，我的丈夫也不顾后果地刺激我。我颤抖着去摸包里的药，然而还没有找到，便眼前一黑倒在了地上。最后一瞬间仿佛看见了父亲的身影，我淡淡一笑，父亲，您不忍心留我在世上受苦，来接我了吗？在睁开眼时，我发现自己并没有离开，而是在一家医院里。看清楚守在病床前的人时，我大惊失色。爸爸，您怎么在这儿？我是在做梦吗？眼前的人正是我的父亲，他满是怜惜地看着我。孩子，爸爸没有离开，对不起孩子，让你受苦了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随着父亲的讲述，我才明白，原来这是父亲筹划的一场戏。原来父亲比我更早地察觉到了丈夫的背叛，一怒之下，父亲让人去调查他，一查就发现大事不妙。原来丈夫对我的温柔小意都是装出来的，他的目的就是我们家的财产。父亲想告诉我这个真相，又怕我接受不了。偏偏父亲那时身体也不好，急需做一场大手术。父亲怕丈夫会在他做手术时动手脚，便提前想好办法脱身，又声称把财产全部捐出，还给我留了五棵树。故不一阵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考验我的丈夫，让我看清他的真面目。我紧紧地抱着失而复得的父亲，放声痛哭。对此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建议大家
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和志恒相约，每天不见不散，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